果然，人在添乱时候是不嫌累的。红山动物园开放新区，引进了4只大猩猩，在9月初向全网征集姓名。于是网友们开始添如乱，提名最多的是星期1、星期2、星期3、星期4。问取名理念是什么？其中一位网友说：“内有惊天大秘密，微我50，听我慢慢道来。”当然，这个被 pass 了。还有大肠味很浓的大项目、特色项目、替代项目、压轴项目，被官方以听上去压力山大的理由拒绝了。最后入选的，在一堆太酷、太拽、太皮、太淘、宁山、宁安、宁聪、宁乐、山野、山林、山河、山海中，出现了以南京地区春季常见野菜命名的香椿头、马兰头、小蒜头、枸杞头。对不起，让野菜头 F4 输的事情网友做不到，所以最后4大头的投票以火箭之势飞了出去。红山动物园最终也放弃抵抗，让野菜 F4 正式出道了。